上一集回顾令呢就成功了进去那个特种部队的营部里面呢，然后就遇上一位新的政府人员，他的名字叫做 Marin。 Marin 跟那个前任将军呢他们的对话呢，好像是说他们想利用晶片来制造一些化学武器，然后能够统治这个世界吧。 Marin 想要在这个城市里面找到 Diego， 所以呢将军就给他六天的时间，那六天过后呢他就会把这整个城市给炸掉。也就是说他们在发布会上说的都是假的，他们不是给那些人民六天的时间能够逃离，但反而就是希望说 Diego 呢他会在六天里面呢走到去那个隔离站那边，再之后呢再把这整个城市给炸掉。那到底 Marin 跟那个 Diego 是什么关系呢？之后他们原来抓走了总统女士，并把她弄成僵尸，然后拍成影片呢发给媒体。过后令儿就成功的把 Annie 还有 Gary 他们呢救了出来。之后在和 Ray 的对话当中呢，发现那边通缉了成为了恐怖分子，因为他的颈项有一些号码。奇怪的是这个号码呢在那个 Diego 身上也有，那到底是什么关系呢？最后令人就找到了飞机的燃料了，就把那个燃料呢送回去给那个肥婆。回到肥婆那边的时候就发现到 Diego 呢被人家抓走了，更惨的就是那个飞机的钥匙就在 Diego 的身上。那看来没有办法了，这一集呢我们要去找 Diego 出来，要不然大家都没有办法逃走了。你好你，我的男的什么你呢？你来新三年对不对你？怕切哎，我的娘啊你呢？呀，我的娘！你看他在那边干嘛？你看。你看，给他一个特写，来，我们来给他一个特写了，看到吗？这是马来西亚的政府吗？这是马来西亚的那个政府人员吗？你看，等粗粮，等粗粮吗？白领薪水了，就是这种啦，白领薪水，看啊，气死我了，这种白领薪水的，那给我你那只，给我那只。你做什么这样一朋友？我要跟他拿这支药来送他，你帮我一次，我要给他特写的时候，他把我杀死了。哎，你要叫些什么东西吃吗？我们这里有啊、有披萨，有牛肉，有辣椒。哎，会听吗？直接喷掉！你们不是订了什么套餐吗？我很痛的样子，比如说，哎呦哎呦，哇，大鱼大鱼来了，好气啦，有食物啦，拿去吃吃吃吃，那哇痛啊，上菜啦，哇，鱼来了鱼来了，上菜了上菜了上菜了，谁了？那几号桌几号桌？哦，三号吗三号吗？先生，上菜啦！看他挡住我。看他挡住，有一天我会把他给杀死的。那是时候做家务了，去做家务吧，你们有，走，快点，走了，去做家务。哎，先生，你定了位置吗？哦，哦，上去了吗？这个是已经有人预约了，先生，嘿，这个人家定了啦，这个位置不是这里啦，听到吗？真可怜，看都不见了，走吧。哇，这只不是开玩笑的，这只。结冰吗？它可以喷那个冰气。嘘，放屁。来吃吧，你朋友。这个是拿来敷面膜吗？你拿披萨来敷面膜吗？是的。喝茶啦，先生，我叫你喝茶，你看我偷车掉，问题是还戴着口罩啊，怎么喝的呢？短裤比较适合。你做什么？人家在试衣服，他进来不会等呢？嘿，不知道那条裤有折扣吗？看我差不多要变成韦小宝了，差不多了，看呢，全部选女的都不要，选这个，看一二三四五，五个女朋友。看到吗？黑社会老大就是这样子的，走开。黑社会老大还是穿这种衣的啦。注意了，黑社会老大就穿这种衣服回来。看，这什么？肚子痛吗？看到我？你嫉妒我比你美吗？看到吗？有时候人魅力好啊，也是没有办法了，太多女朋友挡住路了，你看。走开啦，又烦了。又换回来了我的性感内裤。unacceptable， 不能接受吗？我觉得很帅呀、啊，你看波波，走开，不要挡住我的镜头。
这是我的镜头啊，那个配角我们走开的啊，有啥的？这套，我跟你说了，一集比一集还要性感呢、啊，我的衣服，看到吗？到底谁才是真正的女朋友啊？啊，好姐妹，好姐妹党冲啊！姐妹党去啊！时代姐妹花，时代姐妹花，看到吗？时代姐妹花，永远不分家，把那些臭男人都杀死！冲啊，姐妹们！呀，对呀，冲啊，姐妹们！杀死这些臭男人！臭男人一点都不了解我们！呀，杀死那些臭男人！呀，不了解我们的女生的痛，你们有的痛吗？呀，每天说我们每次网购，每天说我们 shopping， 说我们化妆化很久，全部的不懂，还不是为了你们这些臭男人我们在化妆？呀，孩子按摩。那个没有武器的吧？你叉这腰是怎么样？不用做吗？哼，以为可以白领薪水吗？看，有一个饿了，吃吧，女朋友。阿拉真的，阿拉真的，好像印度人的名字。管他了，这什么呢？这个要给他保管我的财物吗？不用，收起来私房钱。人家是要拿地上的汉堡，你看这些人没有用途了，请这些临时演员来。这什么东西？哪一个汉堡拿不到？走开，挡住本小姐，不要挡住本小姐啦，快点姐妹们，咱们上车啦，去逛街啦，顺便把那个一路上遇到那些臭男人给撞死。呀，臭男人，呀，叫你们关心我生病，关心我不会听，一直叫我喝水，呀，一直叫我喝水，过不去了，姐妹们，咱们过不去呀、啊！太肥了，你们是时候减肥，你们是时候减肥的啦！哟，干嘛吃这么肥呀、啊？你们吃男人，说我们肥，耶、yeah! ！哦，这两着火了，哎，我跟我一个五个女朋友一起上天了，看吧。时代姐妹花，永远不分家，抱在一起抱吧。这个游戏的所有 boss 都是支线的，不一定要打的。哦，这么壮！女的吗？哇！是这个。这个男人婆是哪里来的？ It's probably been canceled because there's a zombie outbreak out there. God, you're good looking. You know that? You winner, you. You know, you really are indeed gigantic. God, not a sir, man. 嘿，你讲错了，这男人婆来了，男人婆。哦，来了来了。哇，他的武器吗？我有五个女朋友哎，姐妹花上。姐妹花，快点！你们上，就交给你们了。我先走了，没有路跑，跑上去，跑上去，快点！姐妹花，上天呐、啊！呜！给他屁股着，给他屁股着火，着火啦！不要靠近我！呜，女朋友上，这样超好用的，对吧？超级好用。给死啦，男人婆！他跟谁讲话？把他压死！啊哈！被压了，变含金平将。帮女朋友补命啊！是时候要赎罪了，刚才失身了，你们不好意思啊，你们可以收工了，你们不然死到这样的呢，死到腾空状态的，不要挡住我，你们相信我修掉你们吗？好，我们去
破主线啊，去博物馆那边找 Diego Diego Diego， 那五个人不能进啦，那怎么办呢？不能进了其他的，那我就没有办法了，我跟你们同甘共苦，同进退，我们走路去吧，都是很有义气的。他们是怎么做的？原来他们是这样的，贴着一起这样做，好像蹲马桶这样子的。哦，这把，这是，哦，又可以射又可以砍的吗？哦，又可以射又可以砍的，好像那个 Final Fantasy 第八集的那把刀这样子。问题是这个可以做两个人而已，我不能抛下你们呐、啊。就看哪一个女朋友上，我就带她走吧。好了，你上了，没办法了。有缘再相见了，你们！咦，我只能选你俩，没办法了，我走去太远了。你以为我的女朋友全部都不见了吗？没有问题，其实我的女朋友都回来家里面了，在那边等住我了，看到吗？呼叫呼叫，时代姐妹花，全部又回来了。临别的选武器，你就用你的胸部给我的镜头挡住，看啊。看啊，在我前面挡住是吗？你看过哑铃吗？看吗？看哑铃吗？看过哑铃吗？看过哑铃吗？我要挡了镜头。看吧，有一天我会把他杀死的，贴住我。看，这次刚才是一个胸部，现在一个屁股给我挡住我的镜头。你等，你等我，等一下啊。看过这把刀吗？双长矛上把帅字，哇哇哇！呜，直升机，我看过直升机呀、啊，周星驰的直升机可以飞起来的吗？不能，看到吧，双刀，哇呜呼呼，飞，为什么用的字？哇，射那个斧头过去的吗？哦、这次好像没有什么攻击力的，这是一次也是死啊！谁谁谁谁还没吃？谁还没吃？你初恋女朋友拿去。你看他挡住门那边干嘛？他想要解锁吗？后面那个先生，嗯，他想要解锁吗？看来只有我可以帮他了。女朋友，女朋友，谢谢你，你就知道，我就知道你总是在我需要的时候出现。他在哪里？他在哪里？啊，看到后面太空船，为什么架太空船在这里的呢？这可以按的呢。Diego 跑去哪里了？他做什么逃？他做什么逃跑？ Diego， 钥匙在他那边的飞机钥匙。他干嘛？ Please, 他干嘛？他玩什么？他玩什么？可以飞得起来吗？这架玩具来吗？哦，哇，这样的特写，哦，坐上太空船干嘛？你忘记吃药了吗，帝国？他干嘛？他是被遥控了吗？哦哦，这变 boss 了吗？ boss 哎、欸、你在上面吗？你看过皮卡丘吗？有吗？啊，他干嘛了？他干嘛了？哦，皮卡丘刚刚现身而已，快点去抓他起来。OK OK OK， 然后呢？然后呢？皮卡丘，呜、哦，要出火了他。干嘛爬上去？看，还没有放那些东西之前，我已经把它射死了。切，还没有放这些东西下来之前，我已经把它射死了。它搞满了在上面，修电线吗？哦，哎，哦，把门打开了。Diego， 他那套可以穿的吗？那套，切，你做什么啊你？钥匙，钥匙。Magic Mama 是什么？
My mother used to say that to me. About the only thing I can remember when I was a little kid. I feel like I've heard that before. 什么马? I gotta show you something. 跟他在景象的纹身什么关系? I saw something in here. 诶，这不是之前。 前一集也是男主角，哎，这是第二集的男主角啊 ，Dead Rising 2的。这是谁来？我不懂哎，我迷完呢，前面两集。这什么呢？ 关你什么事？ After Fortune City, man. I thought those Zombrex chips were supposed to keep everybody in line. 然后? What? This, huh? You see this? This really scares the crap out of me, man. This zombie is reported to have begun the Smithville outbreak in 2007, the first outbreak to occur after Willamette. 恰恰的景象也是有号码。 所以说。 哦，在哪掉？没有钥匙怎么？哦，他变了，变了。这时候他们全部都会变吗？那为什么之前我被咬的时候没事呢？会变成僵尸吗？这些有号码的人，错啊！低胸，看到吗？低胸，有钩啊，有钩啊，看啊，很帅。 哦哦哦，警告了，没关系，真拍给他买掉，以为我买不起，以为我没有钱是吗？嗯，真拍给他买掉了，胸口光束。这是干嘛的？这个是干嘛的？哇，卡梅卡梅啊！女朋友，是的，你拿那个是什么来的？ 日本拖鞋吗？这样大个，什么事情啊里面？哦，好大一间呢、啊、这里。佣人啊，要请。外面发生。 There's a zombie outbreak going on. Do you even know anything about this? I think it's around here somewhere. Yep, there it is, right there. Great. 什么东西耶? Can you come give it to me? 这我们... Look, you need to give me that key. There's weapons in that armory that could keep dozens of people alive. 这样可以拿了很多武器的吗? Talkie talk is just. 解除他的保安系统吗？被冲进去吗？哇哇哇哇哇！在哪里？他在哪里啊？又在假装了，想要陷害我吗？太假了啦！太假了啦！<笑>要死就死啊！在干嘛？狂欢手套是怎么样？哇，这么快的吗？叶问吗？呀！
别靠近我，别靠近我，别靠近我，要给我打闪过，过，左一拳，右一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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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左一拳，没有人能够靠近我，看到吗？我拔了，现在走开，没有空，现在给我一点时间，我要打死他们的。Three days later， 要死了，要死了的。Three weeks later， 差不多了，我感觉到了。这个玩具枪拿来干嘛？哇！我在玩枪，你在那干什么？耶耶耶！飞跑，飞跑，我们回来的，飞跑，回来的，回来的。还要零件。I found this letter from that Richie Rich collector in Sunset Hills, the one with the plane fetish. He's got the parts. He wants to donate them. I say, let's help a man out. 你就给他拿就好了，反正啊，这个。He's okay now. 一直说他正常，因为他自己也有号码。Can't do it by myself. 去找那些零件呢。OK， 解决了。这是什么来的？啊，飞机钥匙找到了！走走走，回去飞机，去找肥婆，去找肥婆。坐这辆啊，只能一个人了，所以先上车的话我就等他了。你的话我就要下车。你的话我就要下车。死了！你不要跟着我，你可以走嘛，我可以杀死你的嘛。来来来。我求你，我求你，朱莉亚，朱莉亚，来哦！哈哈，有气死，气死我了！为什么他这样快的？来 ，Candy 啊 ，Candy 最高精神里的啊，都快来 ，Cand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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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lease，Candy。我甘愿走路，就是不要给你跟我一起。哼！哦，原来我是跟他们一起坐的。那、啊、问题是这两是谁驾的呢？我跟他们一起坐在后面的。那这辆车是到底是谁遥控的啊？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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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哇，坐了坐了坐了！耶！另外一个呢 ，Dick 呢不见了 ，Dick。还有在的 Terry。Nice paint job. Thought he'd be dead by now, Nick. Hey. Are you sure he's stable? Yeah, he's totally fine. 是吗？感觉。Sadly, we have received video confirmations of President Paddock's death. General Hemlock has announced.宣布将延伸。亲，他自己来呗嘛，所以说我们是 boss 来吗？还没有修好吗？飞机？还要找零件？还要 few hours？噔噔噔噔！哇，这个帅呀、啊，这次才帅呢！哇，打我！哇，这个太……